哎，赢了之后加的分数多，输了之后减的分数少，所以只要能有50%的胜率就能往上升。Hikari， 哦 ，Lakusa， Hikari， 他的名字是光啊，又有火焰鸡儿。这样吧，上吧。哦，他是风原御三家四代的御三家呀、啊，不是，火焰鸡是三代的。话说，火焰鸡应该是三代的，火焰鸡巨爪怪他们。还有谁来着？火焰鸡巨爪怪还有谁来着？啊，蜥蜴王。哟，上来就波斯可多拉呀！他没了啊！他有结实，他有结实，他有结实啊！啊，是这么玩的吗？是这么玩的吗？我看见这个金属爆炸，非常的痛苦。来吧，阿苏怒了。你敢这么对我的话，你完了。还用了什么？他怎么还又摸了我一下呢？他用什么招式又摸了我一下？他速度应该比我慢才对啊。啊，他吃果子了，然后用岩石风降了我速度。但是你敢上裂空座吗？上裂空座也没我快。巨爪怪呀、啊！解决大队，巨爪怪好能扛啊！继续水流，扛得这么辛苦呢？没了天气我就没他快了。哎，我仍然比他快。哦，好歹给他过了个半。他也来大地了。嘟嘟嘟嘟嘟，哎呀呀呀呀呀！啊，种子还没命中，我今天这运气真的是要摔手柄的运气啊！哎呀。所以我的好运气都用在了无所谓的时刻，非常重要的时刻总是用不出来。雷利波来了，好的，挠痒痒，铁刺还扎他，90%命中率都这么容易命不中，而且每次都是在非常焦灼的时刻命不中。他没有守住，他水流裂破强打了，我决定直接扑死他。破戒，哎呀，我其实也不应该这么早扑死他，我应该多跟他磨一会儿回合，让我的血回满了之后再扑他。着急了，把夏姆。什么情况？这不废了吗？哎，他四倍没得打。耶、yeah! ！气死我了！倒下了。
所以是不是我们队里面有草冈，他们就认定我肯定会带草冈？会不会有这个倾向？就是有可能太热门了，是吧？他只要看到我这里面有草冈，就认定我肯定会上。然后看到有盖欧卡，认定我盖欧卡，所以他已经认定两只了，他就特别好打了。让我来认定他一下，他有灰夜，我必须得上个带电的，我没有带火的，所有人都没有带火的，所以我上闪电鸟吧，我上地鼠加闪电鸟，地鼠不如草冈，我觉得这样吧，来吧来吧来吧，瞎袜子，好的，瞎袜子，打雷，晴天霹雳，他居然没撤，不要来个镜面反射什么的，气势披在镜面反射什么的，我终于干净利落的秒了一只。克雷瑟利亚对我能有怎么样呢？咔嚓，又一个炸雷，但是他特防很强，哎呀，连半都没过。冥想的克里斯利亚，特攻特防提高的克里斯利亚，对呀，像他这样提特攻特防，我要没有一个咬碎什么的，真的不好打呀，没有一个克制超能的，又打不了他，他有辅助力量，这只死不了了。又没命中。哎呀，每次在关键的时候就开始寄生种子不命中。我这寄生种子有 50% 的概率不命中，而且全都是在关键的时候。哎，他提了那么多居然换下了。色真龙有喷射火焰是吧？老盖替我扛一招，果然喷了。噔噔噔噔噔！啊，冰光揍你！难道他还有电或者草的招式吗？啊，他还有十万伏特呢！啊！几句酸毒我应该能扛得住吧？几句酸毒我是扛住了，提了特工，冰光秒，哼，还好他没有几句闪电。哎呀，吓人吓人吓人啊！他又是这个套路。但是他不觉得只冥想一次有点问题吗？他应该继续冥想下去啊。要我的话，我就一顿冥想提六级，然后一个自我再生回回来。我都感觉弄不动你了都。铁豆。哎，他为什么投降啊？他这是克雷斯利亚，我觉得我打不过他呀。他不是有月光吗？哟，我们的对手是凯啊 ，Michael Kai。还是他们三个得了。哎，来了 ，Michael Kai。轰雷，金刚星儿，完蛋。上来就给我的老盖出了一个难题啊！而且轰雷金刚星我还没有寄生种子什么的，我怎么对付他呢？
我也没带闪电鸟，我冰冻光速效果绝佳，直接跟他拼了吧。算了，我上草缸吧。机长奇袭，袭得很少，而且我还能刺他一下，耶！我赚了，我赚了，有没有？哎呀，完蛋！拍掉了我的剩饭，嘿嘿嘿嘿嘿，还被我击中要害了，吓人不？我应该读一个他换人，然后上我的寄生种子。土地云有威吓，哎，土地云有那个什么吗？没有火属性招是吧？根据我用土地云的经验，没有火属性招式，他顶多有个壁锤。集聚飞冲提速度，我的妈呀！集聚飞冲打这么多啊！病愈的，重伤了。但是我现在没有剩饭，所以我回血的力度就很小了。拼手重。唉，太不易了。拼守住就相当于拼了一次地裂，换上了苍响儿。铁头撞一下，撞得很少，这是要一穿到底的苍响啊！完蛋，那岂不是完蛋？他出手了，他剑舞过，而且有不挠之剑又提了。我相当猛啊，我估计会被打残，所以喷水的威力应该会很小，所以不如冲浪，冲浪就够了，只要能冲出去，只要不被秒，冲浪就能冲死他。近身战，那已经打不了了，阿苏给我扛住啊！啊，不对，应该开沙暴是吧？开沙暴下一回合能必定快，大地的话下一回合有可能还不快呢。哎呀，应该开沙暴。所以如果能扛住的话，这下我又出错招了。哎呀，还好扛不住，我就不后悔了。哎，既然扛不住，我就不后悔了。嗯，太猛了，对方选手。七级 Barbulus 敲梦，哎，敲梦我得用个恶或者鬼什么的是吧？鬼不行，他有暗影球，我没有恶，我没有恶，没有虫，怎么打敲梦啊？哦，整体来说用闪电鸟比较好，再配上个草缸。来了 Barbulus， 赫赫哒呀，他应该是那种变小的那种打法是吧？喷水喷水喷水，噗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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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老盖view，咚咚咚咚，哟，这是干啥呀？哦，他有雷电拳是吧？但是你雷电拳你也怼不死我呀，冲浪就行啊，只能喷水啊，喷水挺住。哦，然后我喷水，
了啊。然后他又蛮干是吧，提高了攻击，他只有一血的情况下，我就像草缸扎死他，起死回生。所以我最终是让草缸替老盖死了是吧。哎呀，乔梦 Mewtwo Mewtwo 来了。所以这个草缸的这个铁刺太有用了，专门对付这种气势皮带啊什么的，挺住啊什么的，这种招式替身想要弄萨雷。冲掉你的替身，他有自我再生，他有自我再生，所以我就一直打他就完事了。有种你就继续替身。哎，这么执着的吗？我是不会给你喘息之机的，超梦。强行冥想，你现在冥想有点晚吧？我怎么不信你能扛住这招冲浪呢？特攻特防提高，就算你提了特防又能怎样？他扛住了。我就不信你一段冥想就能给我盖乌卡干掉。两段冥想能扛住我这一招冲浪？应该不能吧，超梦。你算错了，你计算错了。他想要强行起飞，连胜了，居然连胜了，连胜给的分数多是吧？据说，果然给的多。我要是这一场再赢的话，就升到八了。哦，还是八耶，我很欣慰啊，好歹今天算是上了点分呐、啊。